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刚刚去了一趟超市，我买了很多东西回来。那我们一起来看一看，我都买了什么东西吧。我买了很多东西，所以我的购物袋非常沉。那我们来一个一个的看。首先，我想先来介绍一下我的购物袋。它的上面有一个 Hello Kitty， 这个是之前超市做活动的时候卖的购物袋。我超级幸运，因为这个购物袋是当时超市的最后一个。那我们来看看这个购物袋里都装了什么吧。这是一袋咖啡豆，咖啡豆很小很硬，闻起来有咖啡的香气，把它们放在咖啡机里，就可以出来很好喝的咖啡。这是一盒牛奶，它是全脂牛奶。我还买了一袋吐司面包，这袋吐司里面是切好的，它是一片一片的。我一般会用它来做三明治，我会在三明治里面加入鸡肉或者是牛肉、生菜，还有芝士片。这是一盒果汁，它是葡萄味的。葡萄是我最喜欢的水果之一，所以除了葡萄果汁以外，我还买了一袋葡萄。这是一串葡萄，因为它们是串在一起的。那这是一颗葡萄，它是绿色的，椭圆形的。葡萄一般有绿色的和紫色的，我买的葡萄是绿色的。果汁上面画的葡萄是紫色的。那除了葡萄以外，我还买了其他的水果。这是2个芒果，芒果是黄色的，吃之前需要剥皮。我只买了2个芒果，因为芒果放的时间太长就会坏掉，坏掉的芒果就不好吃了。用来装芒果的袋子叫塑料袋，它是透明的，没有颜色，所以从袋子外面我们就可以看到里面装了什么。塑料袋很轻，几乎没有重量。这2个也是袋子，是我买的垃圾袋，用来装垃圾的。那像芒果剥下来的皮就可以装进垃圾袋里。这2卷垃圾袋不是透明的，它们有颜色，一个是绿色，一个是橘色。每卷里面有15个垃圾袋。这是我买的一盒豆芽菜，豆芽菜是蔬菜的一种，我很喜欢吃，它的口感是脆脆的。我还买了一袋干辣椒，它是用辣椒晒干后制成的，吃起来很辣，我非常喜欢吃辣的东西。这是一罐口香糖，用来清新口气的。
那我买的所有食物就介绍完了。除了食物以外，我还买了一盒驱蚊液，它是用来防止蚊子叮咬的。大家应该都和我一样很讨厌蚊子吧？蚊子会叮咬我们的身体，被蚊子咬了以后会很痒，还会起大包。所以我买了驱蚊液，这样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就不会被蚊子咬了。那最后我还买了2个我马上度假要用到的东西，因为我马上要去海边度假，所以我特意准备了防晒霜和晒后修复霜。这一瓶是防晒霜，出门前要把防晒霜厚厚的涂在身体上，这样就不会被太阳晒伤。这一瓶是晒后修复霜，是在回到房间以后涂在身上，用来修复皮肤的。那我买的东西就全部介绍完了，我们再来回顾一下。我买了一些食物，比如像牛奶、吐司、咖啡豆、一些水果，还有蔬菜。我还买了一些家庭日用品，比如像驱蚊液和垃圾袋。最后我还买了身体护理类，比如像防晒霜和修复霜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一起一边聊天一边学习中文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